网友发了一条猫咪吃天牛的视频。接着有网友说：“你爱看我家狗狗追蜜蜂被折了。”紧接着又有网友说：“巧了，我家猫咪抓蜜蜂也被折了。”随后有女网友说：“我家猫咪出门带回一个知了。”随后又有男网友说：“我在路边看见一只橘猫，你猜它在抓什么？”哦。接着有网友说：“我家小狸花猫给我带回一条红鲤鱼。”这是高手！哇，这是高手！哇！紧接着又有网友说：“我家狸花猫竟然带回来一只老鼠。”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随后有网友说：“猫咪为了抓虫子，学会了飞檐走壁。”哎呦我的妈！这个正躺在铲屎官怀里蹲喝奶的猫咪叫樱桃。樱桃为了一口吃的超级卖力，会自己站起来拜的求奶喝。其实最开始樱桃是抗拒喝奶的，但是在铲屎官的视频教育下，樱桃委屈的小眼神简直萌化了。对于喝奶或是健太奶还是分得清的，但没想到的是，从此樱桃就对喝奶产生了依赖，一不小心肚子就喝得圆滚滚的。樱桃不仅可爱，还特别乖巧粘人，只要铲屎官一伸手，樱桃就会蹦蹦跳跳的奔向铲屎官，依偎在铲屎官身旁，有时它够不着还会站起来，然后躺在铲屎官的手中，不一会就睡着了。每天铲屎官下班都会追着铲屎官求抱抱，抱慢了他也会生气。当抱起他的那一刻，他可能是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猫咪。只要躺在铲屎官怀里，一天的等待都是值得的。铲屎官给他剪指甲，他也是一动不动。谁家小猫咪剪指甲这么乖巧啊？你看它舒服的都要睡着了。当铲屎官玩手机时，他会不停地向铲屎官撒娇，嘤嘤的叫声，这谁能顶得住啊？铲屎官第一次给樱桃洗澡，刚开始樱桃并没有什么反应，但是下水的时候，樱桃还是胆怯的，秒变袋鼠。铲屎官只有用喝奶来安抚他的情绪，他立马好多了。都说猫咪怕水，但在樱桃这里好像失效。说真的，他的情绪稳定的给人一种活着挺好，数了也行的感觉。可以看出他对铲屎官的信任是发自内心的。当铲屎官第一次带他出门时，他像大多数小朋友一样，对新的事物产生了好奇，尽管玩得很嗨，但只要铲屎官叫他，他就会立马过来。铲屎官向他伸手时，当他站起来的那一刻真的太治愈了。即使在外，小樱桃也没有半点不适，可能因为有铲屎官的陪伴吧。铲屎官怕他无聊，给他买了好多新玩具，虽然看着有些奇怪，但樱桃对铲屎官送来的玩具很是喜欢。这玩具比我小时候玩具还多，情绪价值给的相当到位。不仅如此，樱桃还有属于自己的空中楼阁，不仅能看见夕阳，还能看见城市中的车水马龙。这样一只粘人又可爱的小猫咪，快艾特你的男朋友给你生一只吧。它是全网报复心最强的小猫咪，正在做着美梦，突然被臭气熏醒，本想上前仔细闻闻，结果我操的高头心！退一步越想越气，直接一个无影脚给铲屎官踹飞了。想想还是不解气，又给铲屎官来了个香薰4八。当铲屎官继续睡觉的时候，直接给铲屎官门牙都踢掉了。于是吓得铲屎官赶紧戴上头盔睡觉，没想到戴上头盔后，铲屎官根本睡不着。贴心的小猫咪直接来了个妙手回春。然而当主人不小心踩到他心爱的玩具，他直接让铲屎官的手机原地报废。当主人踩到他脚，你给我等着。当铲屎官想和他亲近，他直接赏了2个大逼斗。总之，只要他心情不好，不是橘猫被欺负，就是铲屎官遭殃，就连家里的墙也难逃一劫。网友评论别人养猫是费钱，他养猫是要命。视频中这只报复心极强的猫咪名叫尼莫，旁边那个看起来不太好惹的就是尼莫的媳妇乔巴，因为尼莫老是被老婆欺负，于是他开始了反击，但害人中害己，越想越气。铲屎官都看不下去了，准备了猫酒，趁着酒精还不快上！就说这子女不好，都是父母的责任。所以这天铲屎官背着他带他老婆去绝育，他就在大庭广众之下脱掉铲屎官的裤子，而铲屎官任由一只猫咪欺负，完全是因为这只猫会功夫，吐嘴接飞牌，头劈板砖，灌篮。
就连铲屎官费尽全力才能劈开的一块板，他能毫不费力地带到10块。为了弄清楚猫咪究竟有多大力，他还专门买了测量仪器。这个力度踢门更不在话下，看你下次还敢不敢锁门。你喜欢这样一只爱报复的小猫咪吗？这个每天都要和主人干架的猫咪叫嘉格，嘉格个头不高，脾气却很大。10斤猫咪至少有9斤的反骨，一言不合就和主人干架，每次被揍得啪啪作响还不服气，被打急眼的嘉格把气都撒在金毛的身上，最后还是金毛默默扛下了所有。嘉格一天不和主人打架，全身难受，一时间打得难分伯仲。嘉格双手出击也没有占据上风，看着激烈的打斗画面，我都想和我家毛孩子过2招了。打不过的嘉格转身又发起了偷袭，嘉格感觉上一次没有发挥好，今天豁出猫粮也要与主人决死一战，最后还是被主人单手制服，锁住嘉格的脖子，小短腿噔噔噔像弹簧一样。有网友评论，一只小猫怎么可能打得过老虎？但嘉格不会就此善罢甘休，逮到机会就往主人身上咬一口，主人大壁咚就打在嘉格大腚上，嘉格的肉好瓷实，打到上面梆梆作响，挨打归挨打，一点不妨碍嘉格手欠。在战斗300回合后，嘉格终于逮到机会，抱着主人的胳膊咬上几口，最后又挨了一个大壁咚。嘉格退一步越想越气，两虎相争必有一伤，不得不说小短腿打架就是吃亏。嘉格打不过又不服气，主人睡觉没招惹他，嘉格对着主人的头发就是一顿薅，还用牙齿给主人梳头，像极了上学时坐在女生后面的男同学。为了惩治手欠的嘉格，主人把他最喜欢的罐罐藏了起来，嘉格像耗子一样到处寻找。看来嘉格攻击主人是有原因的，为了一口罐罐，嘉格用着最狠的眼神做最温柔的事情，难得看见他俩这么合